昌国公憋了一肚子火，回府刚踏入正厅，便将小厮递上来的茶狠狠地摔在了地上，一时间茶水四溅。这个定国侯莫不是察觉到什么了？否则怎会在这个时候提到妖王爷入京？一旁身形瘦削、眼神阴鸷的黑衣男子低声道：他此次进京是为宋平南王的密信而来，在王爷起事之前，打算留在京城与昌国公一起里应外合的。国公爷可有面圣？昌国公冷哼一声，一屁股坐在椅子上，脸色阴沉的能滴出水来。圣上没露面，只说朝堂之事已交由太子，可太子明显是偏向那魏无羡的。如今邀请王爷进京一事，怕是已成定局。要他说，魏无羡就是欺太子年幼，想要篡夺朝堂话语权。以前倒是不知道，那个游手好闲、最爱惹是生非的纨绔世子，竟然这么敏锐难缠。不行，自己还得想想办法离间太子和魏无羡之间的关系，省得以后诸事不顺。黑衣男子闻言，眉头紧皱，神色凝重。国公爷，此事非同小可，王爷眼下还未做好万全之策，若贸然进京，无异于羊入虎口。昌国公如何能不知这其中的利害关系？他抬手揉了揉太阳穴，叹气道：老夫自然知晓，可如今局势，我们已经陷入被动。魏无羡那小子怕是已对王爷有所怀疑，朝堂之上的邀请怕是一场试探。那依国公爷之见，我们该如何应对？黑衣男子急切地问道。昌国公沉思片刻，如今之计，只能是尽量拖延王爷进京的时间了。你即刻给王爷去信，让他以池州附近出现了匪寇，又或是有洪涝灾害之类的，尽量拖到朝堂局势更加混乱，太子与魏无羡自顾不暇之时再说。如此一来，即便朝廷要核查，一来一往，至少也得半月有余。这段时间足够平南王在池州运作一番了。黑衣人连连点头。国公也好计谋，我这就去写信。太子府、书房，世子哥哥，你觉得皇叔会仓促起事，还是会先迂回试探？无人的时候，太子还是习惯称呼魏无羡为世子哥哥，这个太子殿下的称号，他也觉得远不如之前的小九来的亲切。可无奈魏无羡说君臣之礼不可废，不愿再唤他小九，他就只能执着的在无人的时候，依旧亲切的唤对方世子哥哥。魏无羡笑了笑，平南王此人向来多疑，绝不会贸然仓促起事，但此人又很狂妄自大，未必会听昌国公的示意，他大概率会先迂回试探，派人先进京刺探也好，在池州制造混乱也罢，只要他没有嗅到危险，就必定会踏着时间入京，为造反做足准备。说到这里，魏无羡呷了一口茶，神色自若地道：何况有我这么一个佞臣当靶子，够平南王打着清君侧的名号，大张旗鼓的兴兵而来，他又怎么舍得放过这么一个绝好的机会？还是世子哥哥看得透？太子的眼中满是信任与期待。魏无羡压下想要伸手在小九头上揉一把的冲动，告诫道：太子，以后凡事都不可太过信任他人，包括微臣。太子闻言，神色一凛，点头，但说的却是世子哥哥和旁人不同。还有蓝忘机。魏无羡心中一动，那日给蓝湛偷传消息的小太监，可是殿下安排的，凑巧而已。太子弯了弯眉，神色间带着几分狡黠。蓝丝守于临淮之战有功，对大幽忠心耿耿，我不能明知他心意。小九。魏无羡情急之下，声音不自觉地拔高。待到反应过来，
脸上已经下意识地浮现出了一抹红晕。小九竟然察觉到了自己和蓝湛的心意，什么时候察觉到的？被一个小辈贸然戳破此事，一时之间，他竟有些不知道该如何应对。小九真不知道是该夸他心思细腻，还是该说他太过胆大，在这朝堂波谲云诡之际，竟然还能分心留意到他和蓝湛之间的隐秘情愫。太子还是头一回瞧见魏无羡脸红的模样，嘴角的笑意更甚。世子哥哥别紧张，我虽年少，却也看得明白什么是真情实感。一个玉箫司司手，一个定国侯，太子就不担心我们若是联手，朝堂会动荡不安。魏无羡压下自己的窘迫，话锋一转，直直看向太子。太子闻言笑意未减，他往前一步，直视魏无羡的眼睛，缓缓道：你们若是真的心怀不轨，又怎会屡次挺身而出，救于我外也？又怎会为大幽的安稳殚精竭虑？说到底，是我皇家欠你和蓝丝手的。说到这里，他一拱手，态度诚恳至极。世子哥哥，眼下大幽内忧外患，平南王狼子野心，朝堂之上也是暗流涌动。小九在这里恳请你与蓝丝守住我一臂之力，为大幽扫平阴霾。届时，小九必定不会辜负你们。你若不信，说罢，他直直举起3个手指头，神色无比庄重。苍天在上，不必起誓，我信你。魏无羡蓦地上前，将太子举起的手缓缓放下，叹了口气笑道：我算是被你讹上了。等一切尘埃落定之后，你放我和蓝湛远离朝堂纷争，逍遥度日即可。远离朝堂纷争，逍遥度日，他们这是不打算再继续辅佐自己了。太子微微一怔，旋即眼中浮现出一丝不舍，但很快就坚定点头。若真有那一日，我一定成全你们。有他这句话，魏无羡算是提前吃了一颗定心丸，连带着去小院找蓝忘机的脚步都轻快了几分。今日是端午，想起之前自己每天逛吃逛喝的逍遥世子时光，已经是恍如隔世。但既然好不容易能有个放松的时候，又怎好辜负那些好吃的、好喝的和好玩的呢？于是日落月升之时，从小院并肩走出了2个脸生的俊俏男子，一黑一白，皆是风姿卓然，气度不凡。只不过一个潇洒随性，嘴角噙着一抹不羁的笑，仿佛世间万物都难入他的眼，唯有身旁人；而另一个则在月色的衬托下，愈发显得清冷出尘，唯有看向手中人时，却是满眼温柔。你从未逛过端午的夜市？魏无羡啧了几声，只觉得蓝湛如和尚念经般的寡淡生活，实在是有些可怜。蓝忘机嗯了一声，随即不动神色的微微侧身，轻巧的与几乎要撞上自己的孩童擦身而过。只不过这一闪，两人之间的距离便拉开了些许。魏无羡见状，不假思索地抓上蓝忘机的手，五指紧缠，眉眼弯弯地道：跟紧哥哥，今日定要让你将从前错过的热闹都补回来。哥哥一词，他说的豪迈又霸道，落在蓝忘机的耳朵里，仿若有春风拂过，泛起层层涟漪。他任由魏婴拉着自己穿梭在人潮之中，掌心传来的炽热似乎驱散了他对人多场合本能的疏离感，取而代之的是一种前所未有的安心与温暖。蓝湛，蓝湛！骤然回神时，他们两人已经立在了一个卖五彩绳的摊前。魏无羡眼睛亮得如同夜空中最璀璨的星辰，歪着头看他：你喜欢哪个款式的？这个，还是那个？蓝忘机的眼睛都还没忙完，就又听见魏无羡则叹了一句：
冲着那位卖彩绳的大娘道：大娘，这些款式都不适合，你能不能给我们现编2条五彩绳？不仅要能辟邪驱鬼保平安，还要能永结同心的那种。永结同心。蓝忘机闻言微微一怔，纵然脸上已经附了一层薄薄的人皮面具，也还是不自禁地耳根泛红。摊主大娘先是对着2张俊俏的脸愣了一瞬，旋即反应过来，眼中满是了然与祝福。公子好心思，这有何难？稍等片刻就好。说罢，他手中丝线翻飞，不一会儿就将2条编织精致的五彩绳递了过来，笑得灿烂真诚。好了，这回定情信物也有了，2位公子往后定能和和美美，白头偕老。借您吉言。魏无羡一边笑得如揽月在怀，一边歪头伸手，蓝忘机则莞尔